斌哥，其实我跟各位报告，我其实是有大男人基因，因为我是台南人嘛。哦，台南人。台南人是大男人啊。哎呦，但是我慢慢的悟到，其实我如果要当大男人，我老婆是当大小女人，她不愿意。后来我们就最后我们就举行双手掌制，我们家里是一个大女人，一个大男人。你知道有一句话就是大丈夫能屈能伸，只不过我屈的时间比较多。但你还是可以伸的，比较松散。我伸了，你看。偶尔，他身上这个有道理。韩星这张嘴，我们也不是不吃。逻辑太，这个我逻辑王，众所皆知。宪哥，这我太冤。真的吗？我跟你讲，你们真的都误会我了。我是讲话很利，没有错，可是精准。精准就是我想骂什么，就是骂那个点，我不会讲错。他会。乃馨，夫妻之间吵的话，为什么要精准？你知道精准让人家讨厌，我们又不是辩论比赛，不是讲理的地方，不准才讨厌。你知道黄国伦就是超不准的。你知道他吵架有一句，我常会气到你要吐血。他说：“我说你到底讲不讲理啊？”我说：“对方辩友，你能讲点道理吗？”他说：“我跟你谈恋爱，为什么要跟你讲道理？我就是不讲道理，你有病哦！你不讲道理，你吵架干嘛？”他讲的。乱骂。之前上一个节目，然后乃馨说出我骂他的话，然后上了新闻嘛，那新闻也很大。他说我骂他不会生小孩，不会做饭，不会开车。但是乃馨冤枉，我没有说过你不会生小孩，因为会开车、会煮饭是技能的问题，生小孩不是技能的问题，它是功能的问题。但是我老婆的功能是好的，功能。但是我的意思就是说，我是说是技能的问题，所以是那个功能，你的技能，你的技能造成他的功能不全，技术加能力都不好。输了，对方辩友，这样懂了，我们懂了，我们辩友，对方辩友，你好好讲。我怎么有一种越描越黑？对啊，没有，我的意思说，我不可能嫌我老婆不会生小孩，因为我跟她不生孩子是我们的共识。哦，是共识。我只是说那一天乃馨就很气，就说你知道我为你做能做吗？我是全世界最累、最为你最好的老婆，你找不到比我更累的老婆。是。我那时候也很气，我说你有多累？人家小 S 还生三个，你又没生。我说你也不会开车，你也不会做饭，这不是在生气的时候。生气的时候，气人比人会气死人。那你觉得刚那样子有比较不气？我没有说你不会生，我是说你没有生。重点不在这个字，重点你不能拿一件我没做的事情来标我，因为我做了100件，只有这件没做。他曾经有一次，他很不开心，他说：“你跟我口说道歉没用，你要写悔过书。”白纸黑字还写悔过书啊！我的第一张悔过书就是有一次我们去聚餐，刚刚结婚的时候，然后他忽然就跟朋友讲说：“我们家老黄。”宪哥，不好意思，什么不对吗？然后我心中我就不开心，因为老黄我觉得对我不尊重。第二个是我曾经有养一只狗，老黄他被毒死了，所以我对老黄这两个字有悲伤的阴影。然后我就怎么会有狗被毒死？我的脸就拉下来了。然后他就说：“真是，我叫你老黄，你给我脸色，你让我很没有面子。”然后回到家，他就一直说：“我为什么不能叫你老黄？老黄，老黄，老黄。”然后我就很气。然后乃馨最后气到声泪俱下。我心里想说：“算了。”我说：“老婆，你那么气，我退好了，你可以叫我老黄。”他说：“嘴巴说不算，去写。”然后我就写了一张保证书来打出来给大家看。还有，来，还有，哇，还真带来了同意书。我黄国伦同意小宝贝乃馨任何时刻、任何地点、任何向任何人可以叫我老黄，然后不得有意，亦不会不开心，特立此书以知证明，隶书人老黄，直接就写老黄上去。可是老师，我觉得先生，我觉得这是情趣，这个很可爱，他在那个，我觉得这是情趣。然后乃馨拿到我的同意书以后说去卡比。我去 seven 印了5份，家阳台有个厨师机，好，烘干机在烘干的时候一定要开厨师机，因为它有鞋盒放在阳台。OK， 然后我们把窗户关起来嘛。那一天乃馨就说：“老公，你去烘干，然后我就去烘嘛。”我烘的时候，你去烘干，他的发音要标准一点。老公，你去烘干，怎么有这种要求啊？不要，重音要小心啦，重音节拍王。我为什么每次都要开除湿机？这样浪费电，我就把窗户打开，是不是那个热气就会出去？不一样，他就停。然后我就做了这件事，我就回来，然后乃馨就过去说：“老公，
怎么不开？没有开除湿机。OK， 那时候其实我只要说忘了，我就开一下，我就说就算了啊，因为我觉得窗户打开，这个热气是会出去。要来变。我老婆说，你这个建中，你这个交大，你念到哪里去？你还亏你是念理工的，这个湿气怎么会出去？然后他说这个湿气会增加。我说老婆，这湿气不会增加，这不会有问题。然后他就说，我说老婆，你竟然敢侮辱我的学校？他说你是白念的建中交大。他念什么呢？我说你这个北一女文科的来了，建中跟北一女，哎呦，我说你这个文科的，你懂什么？你知道那一天我变成两个学校之争。我说黄国伦，我就认真的问你，请问除湿的时候湿气会不会增加？我说会，但是我们开窗户可以排泄出去。没有，你说不会。好，你说不会。我说你确定不会？然后我说我没有办法跟一个头脑不清楚的人继续过婚姻生活。不能过下去了，宪哥，你知道吗？过不下去了。我们那一天从半夜一点一直吵到四点的时候，我已经坐在沙发上，我精疲力竭，我整个人就已经开始度孤。因为我在睡梦中，我看到奶心远远的瞪着我说：“我走了。”我那时候因为太累，我还这样说，点头，我说好。那我早上八点起来的时候，到房间去，他的主卧奶心不在，我吓死了，我说。乃馨不在，这么早的通告吗？八点，然后我打电话给我的助理，我说：“请问你跟乃馨在一起？”他说：“老师，我们今天没通告。”我整个鸡背脊发凉，然后我就开始打电话给乃馨。我那天气到，我觉得为什么你就是不愿意告诉我他会增加湿气？坦白，我就跟他讲说我要走了，然后我很慢的整行李，他都没理我。我已经叮叮哐啷把所有东西弄出来，表达我在整行李。要喂油，要喂油。国文老师已经在神游了，然后他已经累了。然后我拉过那个客厅的时候，我拉超慢的。我还叮叮哐啷，我想说他应该会留我，对，都没有，他就坐在沙发上还给我点头，然后我气，我拉到楼下，我还等了他半小时，我说该追下来了吧，没有，我睡着，我太累了，真的累，那我就只好就搭车到台中，我怎么办？因为我在台北如果住酒店，你会上报啊，很奇怪，所以我就只好到台中啊，到最后他不接我电话，我真的急了，我说我难道为了除湿机？对啊，就要失去我的婚姻，哎，那么长久的一段婚姻。后来，对啊，这是后来我就发了一个简讯，我说我是最后一个简讯，我要把它挽回。我写了几行一两行字，他就回来了。哪两行？我又买了一台。你讲了什么？我的简讯是这样写：老婆，我错了，湿度是会增加的。就这么简单一句嘛，原来他要搞成那个点啦。湿度没干嘛，抓远远的，湿度是会增加的。然后他就回话说：“好 ，OK。”彼此有个台阶嘛。好